第二十一题，村民做电学实验时设计的电路如右图所示。假设电路中的导线的电阻为零，则同时按下开关 K2 及 K4 时，关于灯泡是否发亮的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晓得灯泡要发亮必须是形成通路，那如果它是所谓的断路或者是短路，它就不会亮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把 K2 开关按下去，还有我们的 K4 的开关按 K4 的开关按下去，这时候我们走过来，电流走过来，这边是一个断路，所以没有任何影响。走过来这边是通了，可是这里又断了，所以呢这里也不会有电流，所以 L2 跟 L3 呢都不会亮，然后只有走到 L1 是会亮。然后走过来这里接下来之后，这里就变成所谓的短路的情况之下，所以呢我们的 L4 也不会亮，那电流就从这边走过来，所以我们就发现只有 L1 的灯泡是会亮的。所以第21题问我们说，关于灯泡是否发亮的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L1 会发亮。